洗衣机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开始维修台洗衣机，客户说这台洗衣机不会转，先了解一下。把电插上，开机，水量放到最低，这个灯在最底下，启动。全部功能都要测试，找出它的故障点。里面用的是低水位，它的水位现在进到一半了，发现后面漏水了，先暂停，关机。这个位置滴了好多水出来，拆出来了解一下水位传感器它的气管，不确定是不是它的水管掉出来了，或者漏空气了，先拆出来。打电先拔了。洗衣机一边进水一边出水，它是不正常的，里面的水位已经好高了。看一下这条小的水管，这个地方有水出来，具体哪一个地方漏了还要检查。这条水管把空气顶到水位传感器才可以正常工作的，它现在有水流出来，找出它出水的地方。当空气漏出来以后，水位传感器不工作，水位传感器它不工作，整个洗衣机不会转动。找到它的漏水点，它的底下漏了好多水了。这个位置看了一下，没有发现漏水的地方，捏一下，捏的时候水也没有出来。又拆开顶上，看一下水位传感器。这些螺丝已经生锈了。拆出来以后，发现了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这条水管已经掉出来了，水到了以后，水位传感器它检测不到，没有把信号告诉了主板，所以一直进水，不会转动。这是第一个故障。第二个故障，这个地方有好多水，这个地方也有水。等一下把这条管先接好，接好了以后还要测试这个水从哪里出来的。一个问题一个问题先给它解决。这个位置可以吹一下，从上面往下面吹，把它吹通。刚刚发现管的底下有好多脏东西，先吹一下。吹的时候这个地方会冒泡泡，就是正常的。把管路给它吹通了，打一点黄胶，起到密封的作用。这条管推到尽头，要用铁线扎紧，扎好以后不容易掉出来。
这条水管先检查一下，有好多水，这条水管有质量问题了，直接换一条。正常来说，这个地方不会有水的，这个地方也漏水了，一边进水，底下一直滴水。这个地方拉出来，这条水管拆出来，这个位置往外面拉，发现漏水的地方，这些地方有孔位出来的，这个位置有一个小孔，一边进水一边出水了，在这里把这条管给它装好，这个位置先加工好，原来的把它剪断，有一层塑胶的，这个位置打上黄胶，如果没有黄胶的，套好这个水管，用铁线给它扎好，也是一样的。干了以后起到固定的作用。把水管套回来，这个孔位有点小，拿大的工具转动一下，把孔位加大，这个位置它的口变大了。这边同样的方法，用铁线先扎好，铁线扎了以后不容易掉出来。先装好，推到尽头，转动一下，把管路理顺。这一边好装点，这一边有点小。把里面的水重新放出来，检查一下，看它会不会转动。如果不会转动，把水位传感器给它换了，再测试。开机，放到脱水，这个地方有它的功能，只亮了一个灯，启动，这个门合起来。它的里面脱水的时候，马达可以转动的。暂停，关机，开机，水量放到最低，开机，重新进水，给它试机。水位传感器，它的水管重新接了以后，里面的水全部放走，才可以测试出来的。这个水已经快满了，这台洗衣机还是不会转动，它的故障一直进水不会转，它的水位传感器有问题了。刚刚脱水的时候，它的马达是可以转动的。这个水到了这个位置了，暂停，关机，把电拔了，把水位传感器给它换了，这一个就是水位传感器。检查它的线没有断，换一个水位传感器。
看一下它的脚位已经氧化了。水位传感器分了好多种的，坏的是哪一种就要换哪一种。它的上面有型号的 XQB 45到95，买的时候也有选择一样型号的，把这一个水位传感器给它装好，铁线扭松，往外面拉，把它推到尽头，铁线扭紧，只要不漏空气就可以了。原来这个脚位已经氧化了，里面的质量出现问题了。有一些洗衣机刮一下还是可以用的，有一些刮了也不可以用。开始固定好，给它试剂，把线路给它插好，把水放出来，重新进水，开机，放到脱水，开机。只要拆开水位传感器的水管，每一次拆，它的水都要全部放出来，重新进水，才可以准确的测试里面的水出完了。暂停，关机，开机，水量放到最低，启动。水进满了也不会转，把这个口给它拉出来，刚刚是开机的，这个位置吹一下，水位传感器它已经通了，里面有转动。这条水管漏空气了，水一直进了以后碰不到水位传感器，漏空气出现了，水位传感器检测水位不准确，把这条管给它换了。拆的时候转几圈，装的时候也要转几圈，把水管给它换了，再试机。有些地方有一些小孔漏空气了，它的水压顶不上去，把这条管给它换了，这个位置套好，接口的地方不可以漏空气的，扭紧。水位传感器要高水位才可以转动，给它调一下，扭松一圈。往左扭松一圈，低水位的时候里面开始转动。这台洗衣机把水管给它换了，水位传感器给它换了，就可以正常工作了。洗衣机还原好了，开机试下，开机，水量放到最低，启动。全部功能都要检查。洗衣机一直进水，不会停的。先看一下它的线路有没有断的，如果线路没有断的，换一个水位传感器给它测试。如果还不行，检查一下这个水位有没有脏东西堵住的，这些管有没有漏空气的，水压进来有空气顶到里面的，把有问题的地方给它解决就可以了。先测试它里面的正转、反转是正常的。
暂停，关机，门合起来，开机，放倒，脱水，启动。脱水功能也是正常的。洗衣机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